台湾的本土疫情大爆发，双北医疗量能陷入短缺，那么防疫人员也真的是忙不过来。在台北市有一名因为接触到确诊者被框列隔离的民众，收到了卫生局的通知，要求他在家里等候防疫计程车，但是他足足等了20个小时。还有新北市也有民众反映说，筛检阳性之后在家里头足足等了4天，都还没有接到任何卫生单位打来的电话，家里头也没有办法做到一人一室，后续该怎么处理他也不晓得。指挥官陈忠就说了，通知上略有延误，请民众自主应变。不过就是这一句自主应变激怒了不少民众，有网友就酸说，难道现在是要大家自立自强吗？已经隔天的早上11点了，然后也都没有通知，唉。无奈地叹了一口气，投诉人蔡先生因为接触过确诊者，因此要被框列隔离。但18号下午5点接到卫生局通知，说6点会有防疫计程车把他送到隔离地点。但蔡先生等了将近20个小时，都还没等到车子，再打电话询问也都没人接，连自己有没有确诊都不知道，然后就被锁在家里面。其实哦，说24小时是有点夸大了，几个钟头是有可能的。尽管柯文哲认为20个小时说法过于夸大，但在家焦急的该等待是事实。近来疫情大爆发，防疫计程车不足之外，1922防疫专线也被打爆。基本上应该是打了10通左右有，最后一次终于接通了嘛。但是我也是电话量开着，然后拨了3分钟左右，他们才终于接上线。感觉出来就是他们。每个人员应该就是塞爆了。已有住在新北的民众抱怨，筛检阳性在家等了4天都无人联系，居家环境也无法符合一人一室，让家人暴露在染疫的风险当中。在这时间还不及通知的，或者通知上面略有延误的，那请大家也就在这自主应变里面，那待在他想要隔离的地方，那尽量能够在一人一室里面，那今后通知。陈时中的这句自主应变引爆网友战火，有人说这意思是你各位自立自强，自主应变出事不要怪我头上，但也有人缓颊，认为确诊者越多就自然会跟国外一样反应，指挥官的一句话各自表述，中央的指示恐怕让大家更无所适从。记者萧敏先生台北报道。